大家好，我是竹北市长何干敏，在这里要来特别的推荐啊，竹北市市长候选人郭汉章。郭汉章在将近13年的时间，从我当议员开始，4年9个月当议员办公室主任，然后进了市公所，从机要秘书到主任秘书，参与推动竹北市所有的建设，竹北市所有的福利，不遗余力，而且他是脚踏实地，非常认真的在为竹北市政、竹北的福利来来做规划、来做推动。那么在这13年的期间，我相信所有的乡亲大家看得到，随时他都在大街小巷穿梭，为了会刊、为了整个基础的建设，他都会参与。然后甚至我们到中央一起去跟他申请经费，他也一同一起来参与。所以他是一个非常适合来接任竹北市市长，可以无缝接轨，让竹北所有的建设持续而不延宕，让竹北所有的福利能够延续，让竹北持续建设，让竹北更幸福。